至于今天10点不一样精选，先来看的是台股近期剧烈的震荡，上千点这样子的上冲下洗，已经成为了常态，让投资人心情就像坐云霄飞车一样。而日前台股重挫了近3000点的史诗级崩跌，仍有部分投资人相当的淡定，坚持长期投资策略，而且趁着低点继续加码。股市一片绿油油，台股近期大起大落，千点震荡成为常态。尤其日前更出现了盘中重挫超过2600点的跌幅，是一度失守了43000关卡，吓坏不少投资人。盘面各大族群类股全部无差别式惨遭血洗，在股灾日又缔造新纪录，让许多人是眉头紧皱，一片哀嚎，甚至嚷嚷要借指向睡公园。台股近期走势犹如云霄飞车，但是几家欢乐几家愁，也有投资人相当淡定。心情哦，雀跃。我其实每次跌我都蛮开心的，因为你看像是正成长149，但是我在上个月它是208%，不会吓到我。对，因为我目标我真的是我个人是走长期的，但是只要看到我的过往的案例来讲，我会加5000到2万。打开看盘软体，就算总报酬一时间少了近60%，许先生也没在怕，因为他主要锁定跟着大盘走的 ETF 或基金，不会因为短期波动吓到退场，反而趁低点买进，持续加码。我只要还在场里面，那就不算输。我会预留资金做活用，随时等待它跌的时候我就进场。我可能一放就10年、20年，甚至更久。所以它目前跌是暂时的，它后面还是会回来的。另一位 Z 世代的詹先生同样对后市抱持乐观。大涨当然会开心，但大跌并没有很大的影响。我个人持续看好，所以我觉得现在震荡期是应该的。而他们之所以没有被波段大回档时下出场，除了都是用自有资金没有开杠杆之外，多数也投入表现较稳健的个股或是 ETF， 并坚守自己一套的投资原则。如果以比例分配来说好了，高风险股票大概就是占投资总金额的可能10%而已。对，那就是坚守这样子投资原则。我可能就是设定说，可能赚个20%就会出场。对对对，就是高风险大概就是落差正负20%。那稍微稳健一点的话，可能就会放长期持有。台股近期上冲下洗，分析师也点出关键原因。主要原因还是在外资这边的态度啊。我们看外资，最近这2个礼拜以来，它的净空单都在8万多口以上啊，也是连续的卖超，不只是台积电啊，其他的全职电子股都有他们卖超的影子。台股这边可能要在季线这边做狭幅的震荡的机会比较大。韩股这边去杠杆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止跌回稳。三星、海力士这边也止跌之后呢，那整个台股才会有一个明显的守住季线再往上攻击的机会。但外面世界越乱，投资人心态还是要稳住。就有专家提出10大重要的理财原则，才不会出现越投资钱越少的状况。包括永远要计算通货膨胀，低利率时代未必可以借钱来赚利差，别把年化报酬率当作每年稳定的获利。股票与债券不是绝对的负相关，股票配置再平衡，为的是控制资产曝险等等。我是建议刚刚提到的，就是债券防守资产的大概占30%左右，然后进攻型的资产占70%。如果你觉得心里这个就是股市让你涨跌啊，让你很不安的话，那就表示有可能你的股票资产、进攻型资产比例太高了。然后再来，另外你要检查的是看一下你有没有个股持有太多，或者是说你的投资大部分集中在单一产业，那当然这个波动风险性就很高。我比较建议的还是持有市值型的，它是各产业都拥有的方法。虽然台股遭遇乱流，但从经济面来看，亚洲开发银行大幅上修台湾2026经济成长率至9.5%，幅度预测值冠称亚太经济体。强劲的 AI 需求是带动经济成长的主因。下半年预估来讲的话，在微软鲁宾的一个出货进入到高峰期啊，这个出货金额还会再往上来提升。那所以我们看这一波的一个下杀啊，对于台股来讲，肯定是杀出基本面啊，基本面低一点的一个买点就相对的就在这个地方哦。专家也提醒，系统化操作绝对超越单纯的胜率，必须将焦点放在平均获利和平均亏损的比例控制上，才能从剧烈的股灾风暴中站稳脚步。TVB 的新闻，中德荣、唐嘉怡台北报道。
少买1杯咖啡来存股吧，一杯饮料几十块钱，长期累积下来也可能成为一笔可观的生活支出。近年戒咖啡、戒手摇，把省下来的钱拿去投资，也成为热门的理财话题。财经专家陈崇明就表示，假设每天少买1杯50元的饮料，每个月省下1500，持续投入市值型 ETF， 以年化报酬率10%来估算，20年后累计金额有机会达到110万。每天上班前都先来杯咖啡，对杨先生来说，一杯咖啡提神醒脑是每天的固定仪式。一杯美式约60元，一个月花近2000元。像美式，我喝比较多的话是60块，我没有觉得说会省下多少钱，我觉得那个是一种生活跟工作上一种小确幸或者一种幸福感。那甚至我会把它视为这开启我一整天的活动的一个很重要的仪式。以前下午偶尔也会买手摇饮，也曾想过把买饮料、买咖啡的钱省下来拿去投资，曾实行约半年，最后还是放弃。有人说一天可以存下多少钱，然后就可以让未来的生活跟我曾经试过，但是有时候我觉得我后来没有办法，是因为我觉得那个是要有很强的意志力。然后再来是我有时候工作太累，或者是我真的觉得我需要放松的时候，我反而花的钱会比这时候更多，所以我还不如是，我就知道我是每个月我都会做这样的支出，那我是不是想尽方法在我的工作上或在我的投资上面，我只要大过于这个支出，我其实是我工作上的生活的品质我也顾到了。那我在投资理财，或是我在做退休规划的时候，我就可以兼顾得到。认为不会因为少喝一杯咖啡就改变原本的理财规划。不过近年流行的戒咖啡、戒手摇、存下小钱投资，成为热门的理财话题。夏天天气真的好热，不少人呢都会来杯手摇饮。贵一杯饮料呢，看似只要几十块钱，但长期累积下来也是一笔不小的支出。有理财专家就提醒，别小看这些花费，可能会让你的财富一点一滴的流失。分辨想要与需要，满足生活必须，减少非必要消费。财经专家就指出，每天少买1杯50元饮料，每月可省下约1500元。若定期定额投资，以年化报酬率10%估算，20年后有机会累积约110万元的财富。一个月1500块钱，你把它买进这些市值型的 ETF， 年化报酬率抓10%，那你没有投入多少啊？20年后你知道吗？你可以累积到110万了。哦，那这110万就凭空就出现了。你只要改掉你喝饮料的一个习惯。那当然会有人讲说啊，可是我不喝饮料，我活得很辛苦、很痛苦啊。啊，所以我们跟你讲一个观念，叫做先苦后甘，不是不让你喝饮料，而是说你先把你仅有比较少的钱，先拿去累积资产，然后资产产生钱，再来帮助你消费。对于没有时间研究个股、资金有限的小资族而言，可选择追踪大盘市值型 ETF， 透过定期定额长期投资，分散单一个股风险，逐步累积资产。比如说我举例一下，像009816，哦，它也是市值型的 ETF， 那它现在一股不到15块，所以说你一杯饮料你省下来，你就可以买个3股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买个3股，那你就开始想嘛。我省下一杯饮料，我就买3股；我省下一杯饮料，我就买3股。那你就这样积少成多嘛，对不对？那慢慢的等到你股票多了啊，你的资产建立起来了，你再靠资产产生的钱来看电影啊、吃大餐啊、喝咖啡都可以啊。放长期，比方说10年、20年，又不想要伤脑筋，我觉得就是放在市值型的 ETF 就好了。比方说0050、0056这种，那我觉得它是一个长期不败的一个选择。建议就是说，你不要去追逐一些市场上热门的标股，因为可能今年是标股，明年可能是落难股，不见得它的长期的表现是稳定的。那市值型的 ETF 它本来就是有一个自动汰换的一个机制在，所以你不用去伤脑筋怎么选股，那自动就会帮你选竞争力比较强的前50大公司。学会让金钱创造更多价值，透过投资累积资产，才能兼顾现在的生活，享受未来的财务自由。TVBS 新闻何嘉阳、罗世鹏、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。
长照是许多家庭的必修课，统计显示，超过60%的长照是由家人担任照顾者，平均照护期长达8到9年。而如果请外籍看护或者是前往住宿型的机构，每个月的花费相当惊人。专家呼吁，长照规划真的要提早准备。那地下我们有贴了一个，就是有点像是童趣的地贴，让他们在行走的时候就会比较有趣。要落实日常赋能，日照中心的空间规划与场地设计至关重要。像是每周来报道3天的陈北北，就在这里找到生活重心。在家里会很无聊，因为我家里是罗庄王嘛，只有我跟我老婆住，当然是无聊啊。我干脆来这边，可以认识一些新的同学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志工过来表演给我们看，很好啊，包括音乐的响应啊。不只参与多元课程，长辈们在这里彼此陪伴、同侪互动，更能用自身的经验相互激励。还有一些比我们更严重的，我们不妨来鼓励他。我说我以前病严重，他每天都有不一样的课程，我觉得让老人很开心啊。从日常的生活琐事，因为来这边也是在生活，他是换一个场域生活，在家里也是生活。那我们从生活的各种细节，可能上厕所、走路、吃饭等等的这些事情，引导他们自己做，不再只是被动照料，而是透过引导协助长辈维持生活自理能力。日照中心在白天提供照护长辈的服务，但为了要更贴近家属的需求，如果有临时夜间要照护的话呢，以这间日照中心来说，就有提供小规机的服务，提供了3间房间，最多能够住6个人。为了满足家属多元的喘息需求，开始扩充夜间的照护量能，希望能更贴近在地老化的观念。像刚刚采访的那个阿伯，他一天可能只要付100多块钱而已，就是从我们早上的交通车过去载，然后再来这边全日的照顾，中午的中餐、下午的点心，加上下午车子送回去。他或许1个月可能2、3千、3、4千就搞定了。对，其实费用比你聘请一个外佣，你要负担他的薪资，你要提供他住宿的地方，然后他的伙食，他休假你人力要哪里找？住行单位更不用说了，可能4万以上起跳。善用长照政策补助，白天到日照中心或申请居服员到宅，在花费上确实相对负担低。不过这类服务难以涵盖全天候的照护需求，而长者若生活无法自理或夜间仍需有人看顾，往往得依赖家庭照顾者或外籍看护，资金规划就成了每个家庭无法逃避的课题。那其实长照他最怕的就是，以后的每个月的可能4到6万的那个照护支出，4到6万的照护支出，那甚至不只是每个月哦，你有可能长达3年、5年，甚至10年。然后我就说，所以我们真的需要的不是一笔钱，反而是每个月他有固定的收入。根据统计，高达63%的长照需求是由家人一肩扛起，是目前最普遍的形态之一。平均每天得投入超过13小时，甚至照护期会长达8到9年。若选择聘请看护，也能全天候陪伴，但外籍看护每月花费约2万6到3万2，还得克服语言与文化差异。本国籍看护每月花费更是上看4到9万元。家庭的经济规划必须尽早准备。我们还是在危险保费的计算上，保险公司它还是会以年纪来去规划它的保费。然后，所以如果我们的观念或是预算足够的话，当然建议你越早去规划，对你来说负担是越轻的。面对未知的长照风险，千万别只依赖单一制度，建议可以采取的概念：政府补助打底，商业保险辅助，避免庞大的照护重担压垮了整个家。TVB 新闻李国正、周友轩新北报道。社会焦点要来看的是台北市中山林森北路发生的这个汽车拖行事件。一名女子到附近的汽车旅馆等待，却看见丈夫载着其他女性友人，一气之下要求对方下车理论。结果驾驶不止没停下来，看见妻子紧抓着车子，反而还加速离开，拖得太太全身是伤。
外侧车道，一辆白色休旅车行驶在路上，一边开一边踩刹车。仔细看，左前轮竟然有一名黑衣女子当场遭到拖行，下半身都在地上摩擦，但驾驶没有停下来，而是继续往前开。一旁的人见状跟着追了上去，被拖行的女子终于松开手，持续奔跑追车，但车子还是没有停下来。她抓她老公外遇吧，然后就是挡在车前面，然后车子就硬要冲，然后她就抓在那个引擎盖跟那个驾驶座那一边，就是他好像漏身要去挡车，可是那个车子不理会，就是硬要开走，然后反而就是那台车撞来撞去，蛮危险的。一旁的驾驶目击整个惊险过程，跟着下车帮忙。事发在台北市中山林森北路上11号下午5点多，大家看到有女子被拖行，都被吓了一跳，赶快上前关心。原来当时54岁的女子在附近的汽车旅馆发现丈夫载着其他女性友人，一气之下上前拦车，结果丈夫不止不肯停，还拖行了超过100公尺。警方获报后赶抵现场，女子全身都是擦挫伤，坐在椅子上，表情相当痛苦。一旁还有其他朋友陪同。这回亲眼看见丈夫进出汽车旅馆，原本想要理论，对方却加速踩油门，没有得到解释，反而让自己全身是伤。警方告知权益后，他后续也将提告，替自己讨公道。TVB新闻陈彦崔宇台北采访报道。因为通奸除罪化，现在外遇不用再负刑事责任，但是背叛还是得要付出代价。行为逾越一般男女的交往分际，可能构成侵害配偶权。还记得王子跟果果这一段婚外情吗？就是虽然以为自己早就做好心理准备要面对这一切，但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多跟事实不符的说法。果果为此出面澄清，王子也发出声明稿，当时闹得满城风雨，还被揪出各式各样的暧昧影片。只是通常配偶想要揪出对方有没有外遇，从日常的蛛丝马迹该怎么找？路径的部分啊，然后地点、时间，然后大概待多久，这几个是比较重要，因为当事人可能想要理解说他今天到底在做了什么事情，对，可能。他只是想说，先了解说他是不是跟他预设猜想的，是不是有一样？大部分的话，主要都是要给他一个教训而已啦，就是发泄，就我不爽嘛，对，因为你先背叛了我，那当然我在心理层面上来讲，我就不想让你那么好过。虽然以前也曾经跟过案件，是要破饭店的门，然后逮到在床上的那种。而在通奸除罪化后，证据不是在这里，而是在一般生活里的芝麻蒜皮小事。尽管法律上的攻防没有消失，只要确定有些不合乎日常的行踪，还有逾越一般男女交往情节，台湾在2020宣告通奸除罪化后，虽然出轨不代表具有任何刑事责任，但依法还是能提出民事诉讼，要求精神抚慰金，甚至不用提出离婚诉讼。如果是抽象一点的表示，那在法律上用语是逾越一般男女交往。对，那怎么样叫做逾越一般男女交往？其实这个界限很模糊。像我可以接受说，我的老婆可以跟男生传讯息，但有些人就觉得，你连加个女生的 IG， 加个女生的聊天都不行。对，所以每个人对于逾越一般男女交往这件事情，其实是我觉得是概念是不同的啦，想法也不同。那通常像我们过往的案例，有一些可能就是陪朋友去打弹珠，然后帮女生背个包包，然后有聊天，这样就被告，然后也是有成立，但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因素在啦，都要综合去考量。当初除罪化的理由是不符合比例原则，手段太过严苛，再加上保障性自主权，国家当初太过干预个人的私生活，还有身体自主权，以及违反性别平等。随着时间的推进，现代的婚姻不再透过刑罚维系，但如果行为侵害配偶的婚姻共同生活利益，就得要负起民事赔偿责任。都会遇到说，我的配偶搞外遇了，我好像中乐透一样，我可以跟他要个1-2千万这样子。当然没有这样子，因为其实一般人的薪水好，我大概在5万到10万之间。那我可能请求个5个月、6个月的薪水，其实对我来说已经很多了。再来，我们损害赔偿的原则是填补损害，而不是惩罚对方。
而这赔偿金额真的不是让当事人漫天喊价，法官还是会看饭后态度以及行为轻重，还有这段关系维持的时间长短去折中判决。手机里的一个讯息、一张照片都可能让人怀疑两个人关系是否有点暧昧，但现在来到了 AI 时代，一张照片、一个声音，甚至是一段影片都可能被重新生成过，所以要打民事诉讼的话，这些数位证据将会是未来的攻防焦点。法院判决这个叫做国家要不要花这么大的能量？如果是一般案子，每个案子都拿给刑事调查局，那原来调查局、刑事局，那其他案子都不要办了。那我们现在国家建设能量，我认为不足。那刑事局跟调查局都是我来辅导他们成立符合国家国际标准17025数位建设实验室。可是他们大部分都是大案子。那现在你讲对民事这个部分，那我们政府现在有没有开放给民间来做这件事？还没有。我认为未来开放。一张很暧昧的对话截图，不代表就是全部的真相。除罪只是拿掉法律上的刑责处罚，对婚姻该负的责任不会跟着消失，也不等于当事人可以要求天价赔偿金额的理由。但随着科技的进步，证据现在不是只有在抓奸在床，而是得要证明它的真假，还有取得的合法性。夫妻双方的感情或许可以失去信任，但这个证据可不能在这个世代以假乱真。TVB 新闻廖广斌、谢伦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健康的话题来关心，打呼不只是老人清梦，要注意的是，这可能是一个重要的健康警讯。鼾声如雷贯耳，吵得人睡不着，而且还有类似机车发动不顺的卡卡声音。现在上班族不少人晚上困不后，打呼声不仅吵到别人，连自己的睡眠品质都跟着下降。很像坦克车啊。就是随时然后会发个炮之类的，然后或是吹包子啊什么的，睡觉都睡不饱啊，然后都黑眼圈上班啊。杨先生深受打呼影响，因为工作关系，常常倒在沙发，马上就睡着，但鼾声却异常大声，甚至有不规律的频率发生，越睡越累，精神也不好。做过睡眠检查，才发现睡眠中止症已经上升。去做那个睡眠检查嘛，然后一整个晚上。然后他会告诉你说，你超过60秒不呼吸的，还是超过30秒不呼吸，超过20秒不呼吸，会有几次这样子。像我超过20秒不呼吸，大概会有70-80次。而像杨先生这样的个案并不算少见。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统计，全台慢性失眠盛行率约20.2%，推估全台湾至少有460多万名患者。医师指出，常见的睡眠问题分为3种。第一种是入睡困难、作息不规律、睡前使用3C 产品等等。第二是中途觉醒，除了心理压力之外，也需要留意是否跟打呼、呼吸中止，还有夜间缺氧造成反复醒来有关。第三是睡很久却越睡越累，这种情况需要警觉。如果合并打呼、晨起口干、频尿、白天嗜睡，都需要进一步就医评估。包含了日间精神不济，然后觉得怎么睡都睡不饱，情绪易怒、头痛。或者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有大声而且不连续的打呼声，就要尽速到睡眠中心去寻求诊断以及协助。根据数据显示，全球约有9亿多名成年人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其中将近半数是中重度。现行传统睡眠检查资源少，民众排队至少得半年到1年才能获得住院检测机会，严重延缓了治疗黄金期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会造成身体长期的缺氧。今天身体一旦产生缺氧的状况，就可能并发产生高血压、心脏病、糖尿病、中风，甚至有猝死的可能。那我们氧气对我们的脑部跟心脏都相当重要。那特别是脑部，当脑部的氧气的含量减少的时候，会让我们的思考的脑力会变得比较慢。那甚至我们这个泛称认知功能。那认知功能对于说我们在白天的工作的专注力还有记忆力，都会受到影响。
现在有医疗团队透过 AI 技术来简单判断，民众可以请家人录制睡眠音档。第一等级是绿灯，就是单纯鼾声，不伴随呼吸终止，风险低。第二是黄灯，鼾声音量超过70分贝，对同床伴侣或室友造成困扰，建议评估改善。第三是红灯，鼾声伴随呼吸终止，代表呼吸道完全阻塞导致缺氧，是危险状态，建议立刻就医。医师建议提早就医，可以提供方案，包含正压呼吸器或手术以及减肥计划，都能减缓打呼造成的后续影响。我们有一个口诀叫做一低升三高。什么叫一低？当身体的血氧低的时候呢，就会让我们的身体的机能会过度活化，产生三高。那个三高就是我们熟知的高血压、高血糖跟高血脂的状况。那甚至三高呢，就会产生一重。也会让我们的身体的体重就会变重，那身体变重之后更会让我们在呼吸上面的这个压迫就会更加明显，让我们在鼻子吸了空气之后，空气到我们的身体的血氧的浓度又会更降低，就会变成一个恶性循环。鼾声如雷，难以入眠，这睡眠债不好好处理，恐怕得花更多心力来偿还。TVBS 新闻杨清波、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